认真攻略从不漏球，大家好，我是琉璃。在上一期的视频里呢，咱们已经聊完了暗黑4的公测可以玩到些什么。那么这期视频琉璃就来说说公测开荒的各种技巧吧。琉璃呢会结合自己此前几次测试的经验为你带来各种的公测小知识，让你在这个测试阶段能够快人一步，尽早享受屠杀地狱大军的快感。不过在此之前呢，你得先下载45甚至85G 的游戏内容。由于游戏目前只有外服所以你想要流畅下载和游玩是必须用加速器的。琉璃推荐你呢使用奇游加速器一键加速游戏与战网。它除了加速本身游戏让我们丝滑体验之外呢，还附带了战网与游戏的下载预购教程。如果你之前没有用过这个加速器的话，琉璃这里还有一个白嫖3天的口令在客户端点击我的卡包卡券兑换，输入不语点击兑换，就可以白嫖3天骑游了。那暗黑4的本周测试中呢，只有野蛮人、游侠、法师3个职业，死灵和德鲁伊要等到下周才能与咱们见面了。这3个职业的入门指南琉璃已经制作好了。总的来说呢，这次测试我更推荐你使用游侠，因为它的机制在上线25级的测试版中更全面一些。穿透剑和暗影灌魔呢，在割草方面表现也很出色。其次就是法师了，虽然附魔槽少了一个，但你玩兵法还是一样可以 hold 住的。野蛮人的话就更推荐各位最好先拿游侠法师刷点武器再进行尝试了当然在游戏后期这个近战物理职业的手感也绝对不会让你失望就是了。挑选好自己的职业之后，自然就需要升级了。这次的公测其实我们不太需要考虑练级的问题，因为暗黑4的升级速度是非常快的。我们在此前内测的时候呢，一个星号就算你只打怪不做任务，也能在几个小时内升到30多级。这次测试25级封顶还有带经验奖励的主线和支线任务，升到25级的速度肯定是很快的。当然，你要是对这个速度不满意的话，想要更快的提升自己等级的话呢，琉璃推荐你和其他的玩家组队游玩。组队状态下，你可以额外的获得10%的经验。暗黑4里快速组队的方法呢，就是靠近玩家，然后点互动键，然后选择邀请玩家进队就好了。就算你不组队在探索大世界的时候，附近出现其他玩家，也会让你获得5%的额外经验。如果你还想要更快的话，就得制作药剂了。主城内的药水商人除了升级药水外，还能让我们用材料制作药水。所有的药水都带有3%的额外经验获取比如上面这个铁刺药水，它需要的材料呢，我们在主城附近1到2分钟就能采集完了，喝一口就能持续30分钟。练级完成之后，自然就需要搞装备了。这次测试里，我们刷装备的手段不是很多，除了常规的打怪做任务刷地下城之外呢，我们效率刷装备的方式还有以下几种第一种就是野外去找盗宝地精。暗黑4中的地精掉率是非常诱人的，尤其是在掉率很低的前期几乎是必定掉光的地精，收益非常高。当然了，遇见地精也是需要运气的，但是购买装备就是全看财力了。在我们升到满级之后，你每次回城补给的时候呢，最好都在城内逛一逛，和 NPC 对话。铁匠宝石商人还有其他商人，他们都会卖装备给我们，从他们这里也是可以买到词缀毕业的装备的。当然商人刷新的速度也很慢就是了，平均是1到2小时才能刷新一次。这个基础上，你想要定向的获取装备，就得积极的去参加野外的事件了。这里提一下，我们走到野外是能碰到其他的正在参与事件的玩家的，我们可以直接加入他们的事件中，在完成之后呢，一样可以获取事件中的宝箱。宝箱里除了装备、矿石和植物素材之外，还有一种专门的低语货币这些货币是可以在主城的商人处定向购买随机的装备的，它有点类似于暗黑3的血缘碎片。琉璃推荐你前期把这个低语古币全部都用来购买手套。一是因为手套便宜，25一个；二是因为手套位置可以出攻击类的特效，我们可以把它扒拉下来给武器装上。其实游戏内的野外还存在直接出售传运装备的 NPC 但我测试服打了500小时就见过一次，感觉抓地精比找这个 NPC 靠谱多了。正式服朋友多的玩家倒是可以去找朋友蹭蹭它。那我们在前面的药水制作之中呢，也提过一个药水 NPC 它除了制作药剂之外，还能升级我们的药水。暗黑4里的药水机制结合了暗黑2与3的特色，就是初始所有角色都只有5瓶药水，喝药的冷却时间在2秒左右，而每瓶药水呢都会回复我们30%的最大生命值，以及提供一段固定的额外治疗。在药水 NPC 处，我们花费材料就可以升级药水了，在后续的额外治疗数值变得更多。收集区域内的声望点数呢，也能解锁药水的上限正常的战斗中，我们击败敌人就会掉落药水瓶，靠近这些药瓶呢，我们就能回复药水的数量。
而我们所有的装备中与药水关系最大的就是裤子了。普通的裤子可以出现药水上限+1的词条，而传奇的裤子必定会带有一个药水词条。这个词条呢，要么是药水回复30%的资源，要么是药水提供30%的生命值护盾。而在暗黑4里，我们可以通过灌模系统把黄装升级为传奇装备。这个灌模的材料要么是一次性的传奇精魄，要么就是通关地下城获得的低保特效了。所以在测试阶段的前期我们除了做任务之外，最应该做的事情就是先通关一个特效可以附魔在裤子上的地下城，之后呢，弄一条黄色的裤子把它灌模成传奇，解锁药水的特效来方便开荒而探索地下城里除了解锁传奇特效之外，还会固定的给我们装备和经验。我们在地下城里也是能碰见随机事件的。如果你觉得大世界人太多，呼吸困难，那么就去探索破碎群峰的地下城吧。后期单刷最效率的地方就是地下城了。最后是声望系统我们在破碎群峰内探索地图，完成任务，通关地下城，收集莉莉丝圣坛，解锁传送点和攻陷要塞都能获得声望点。而随着声望点数的提升，我们能获得3点的额外技能点以及1瓶的药水上限。这个是琉璃在测试阶段完整探索的破碎群峰的地图你可以参考这张地图去优先解锁要塞和传送点，然后收集提供属性的莉莉丝圣坛，快速的把自己的声望等级冲高，从而获得比其他朋友更轻松的开荒体验。以上呢就是琉璃总结出的开荒技巧了，希望可以在明天的战斗中对你有所帮助那么我是琉璃，下期视频应该会是公测3职业25级的技能加点详解就让我们暗黑4里再见吧。大家好，我是琉璃现在是凌晨5点琉璃意未寝，被 QQ 的信息炸起来了。有很多朋友说自己在凌晨一次小补丁更新之后，觉得自己锤子伤害降低了，就之前1/4甚至更低了。所以我也的简单上线打了一下，就反正是听各位的描述，大概也能想到暴雪怎么了怎么活所以上来测了一下，发现跟我想的一模一样，就是个数据回滚。我们简单点来先说结论嘛，就是首先我们这个先祖力量的威能这个双倍伤害的这个机制没了，或者说是 bug 暴雪现在偷偷修了它，所以叫 bug 没修就叫机制。就它之前的效果就是冲击波的伤害比本体高，就我们如果刻一个100%的冲击波伤害就是本体的2倍了但是这个机制现在暴雪把它修了，但暴雪修的方式很愚蠢，还导致我们先祖锤的这个溢出怒气狂怒先祖之锤这个东西它失效了。就怎么说呢，就我简单想一下暴雪的修补方式就是内测的时候锤子是没有这个外圈双倍伤害的 bug， 所以暴雪想了想，我们干脆把锤子的代码回滚到内测吧。但是内测锤子它也没有这个狂怒先祖之锤的强化分支就导致现在锤子已经享受不到这个狂怒先祖之锤的这个增伤了。那所以我们的伤害就跌了很多，就像我这种190点怒气的，如果这个狂怒先祖之锤原来说明没错的话，那我现在的伤害就只有之前正常情况下的1/3了再加上外圈 Q 的伤害被修复，那我可能打出来的数字最大数字就比之前是低了6倍的1/6了。所以接下来我们来简单测一下，就这个测也很简单就是我们先来测一下这个外圈 Q 的机制就直接来这边，我们来这边 PVP 这边找怪打叠怒气对，我现在怒气非常足敲他们一下400多万对吧，470万，再敲他们一下500万对吧，反向敲还是500万，反向敲 A 一下反向敲，对不对？你会发现现在反向敲的伤害跟之前的关系不大了正着敲反着敲都是500多万对吧，400多万。你记住这个，我现在是300-400万的伤害水平然后如果这个东西它生效，它哪怕是根据100%比怒气生效，那我如果去掉它，我伤害也就变成之前的1/2吧，对不对？我们去掉它。你怎么直接死了？你不要这么脆弱300万那我们的这个雕纹对我们的强化到底在哪里呢？我们再找个伤害数字300多万，对不对？我刚刚400多万、500多万，这种是正常的伤害浮动范围内的，对不对？我刚好像看到一个400万的数字，看的不是很明显就大晚上的人有点晕A 一下砸一下 A 一下砸一下没有暴击你倒是烦死了。就反正根据我的测试吧，就是我们的先祖锤这个符文它肯定是没有说明的增伤那么高的了。现在
A 一下砸一下，你看一堆300多万、400多万，对不对？啊，就我不能说这个符文现在没增伤，它可能还是有增伤的，但它肯定没有说明的增伤这么高啊。因为按照它这个说明是乘法加成，我现在190点的这个怒气，对吧？那应该伤害是原来的3倍才对啊。那我怎么去掉它之后，我是从400万、500万跌到了300万呢？对不对？说明这个强化肯定是没有正常起效果啊。我们再打一下，砸一下，能不能暴击啊，大哥？就这个易伤的怪全都没有暴击到，你看又是300多万的数字，这说明什么？说明这个东西压根就没有正常起效果啊。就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情况，但总之就是这个强化它肯定没有正常的起效果，或者说它的效果很烂啊。它现在给我的感觉就是可能是被暴雪除以10了，要么就是没有生效，要么就是被暴雪除以10了。各位你也可以看到我刚才的这整段的战斗啊，就是这样。就我们这边也是全程的实测，6月24号的凌晨5点的测试啊。就之后暴雪可能也会再改一下，把这个符文改回去也说不定。但总之现在玩锤子的体验是非常糟糕的了。我现在的这种锤子从2000万直接跌到了500万，我觉得这样玩锤子我肯定是不如继续玩旋风了啊。就建议各位玩锤子的也也不是考虑一下吧。那你看我点回来了，也就是变回到一个400万、500万的水准了，对不对？300万的水准。就如果说刚才我有几下是暴击取了下限的话，那其实说明这个雕纹就是这个强化的雕纹对我们压根没起效果。我现在就是推测这个狂怒先祖之锤压根就没起效果这个就是现在的我的一个推测的情况。就我这边凌晨嘛，测试也不是很仔细，但总之就是一我们的外圈 Q 没了，二这个强化分支有问题。所以接下来就看暴雪怎么修吧。暴雪如果把这个强化分支正常修复那我的锤子应该是有一个1000万到2000万的伤害水准，那我还是玩得下去的。它不修就直接摆烂了，那我建议各位还是转旋风吧。然后就是玩野蛮人想继续玩的转旋风，然后如果你不想继续玩的，那你就去转德鲁伊吧。德鲁伊现在挺强的，我看那个炸盾流已经能在100层游泳了就是这样。大家好，我是琉璃。今天呢是暗黑4公测结束的第7天不知道各位的戒断反应如何？琉璃目前的状态非常良好而且致力于前往奥林匹斯去寻找一些小水怪。所以这一视频呢，我们就不聊攻略了，来说一说最近的一些暗黑破坏神的新闻吧。那么首先是暗黑破坏神3的这个新闻呢，隐藏在暴雪的设计师访谈中。那暴雪设计师呢，在暗黑4的测试期间的一个访谈中明确提到了暗黑3的赛季会在第30赛季开始不再更新赛季主题，转而是轮换旧的赛季主题我个人推测呢，这之后的暗黑3应该会保持25到28赛季的更新状态，也就是呢对部分职业的部分玩法来进行调整，在这个基础上呢不会再有新的主题就是了。而至于用来轮换的赛季主题呢，我个人觉得起码也应该是华界赛季或者是自由萃取赛季的档次，像26赛季这种已经常驻的主题应该是不会进入轮换中的当然了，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个人还是比较希望暴雪可以把28赛季的赛季主题和26赛季一样做一些小削弱，然后永久保留的。毕竟一个可以自动拾取气息和蓝白黄分解的宠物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自动捡球也很重要就是了。那赛季的轮换呢，除了意味着暗黑3的更新让位于4，还代表着暗黑3的攻略保质期变长所以呢，琉璃在忙完接下来几个个人感兴趣的暗黑4的视频主题制作之后，应该会考虑做一下暗黑3的全职业流派的打法总结视频我到时候应该会做一个长视频来单独分辟，然后按照职业和玩法进行划分希望对之后能够玩暗黑3的朋友有一些帮助。当然我现在更好奇的是29赛季会在什么时间出，因为暗黑3的这个赛季是在2月底开启的嘛。如果暗黑4之后不打算开新测试的话，那暗黑3的29赛季呢就有可能在5月推出，用来填补这个没有暗黑4的空窗期虽然我个人觉得暴雪应该不会这样做，28赛季很可能会持续到7、8月再结束，这倒也没啥，反正4月有铁道，5月有塞尔达嘛，对我来说空窗期是不存在的就是了。然后就是暗黑4的新闻暴雪在前天呢公布了公测的数据，虽然没有直接给出公测的参与玩家，
但260万拿到狼狼背包的玩家也足以证明这次公测的火热程度了。要知道暗黑3当年的公测也一共只有300万玩家参与啊，暗黑4的测试期间呢，花费5到10甚至更长的时间来升到2级的玩家就有260万，我估计实际参加的玩家应该最少也有500万左右，不然也不会总游玩时间达到6156万小时嘛。而这次公测期间最受欢迎的职业是死灵阁魔法师啊，强度最高的野蛮人和游侠反而为进前2。看来在这个魔幻的游戏中，大家还是更愿意去尝试施法者的。至于德鲁伊就2个字随缘。暴雪设计师最新的访谈中说，对德鲁伊的职业机制非常满意啊。我看正式版的德鲁伊职业机制多半不会改了，这也挺好的。德鲁伊成为备战 DLC 最早的职业这件事情呢，想想就非常的暗黑破坏神嘛。而屏幕上这些数据里最有意思的点呢，莫过于屠夫与玩家的击杀比。作为彩蛋 BOSS 登场的屠夫呢，在公测版打出了1-3的骄傲战绩。虽然大部分情况下屠夫的战绩都来自于对幼年小号的进攻就是了，我劝屠夫好自为之啊，不要再做这些小聪明了。未成年号是庇护之地的重要一员，欺负小朋友的行为是非常不好的。如果你想要建功立业的话呢，不如去找一找 HC 玩家的大号去骗去偷袭，拿下一个可是能让这些朋友心疼好几天的。当然要是打不过大号的话，换种思维方式也不错。暗黑破坏神官方呢，在愚人节这一天就给出了一个非常硬核的全新模式，这个模式是来自于暗黑破坏神12的。因为大家对于星座的强烈愿望，暴雪准备直接跳过5到11来直接开发暗黑破坏神12。他们在最新的推特中呢，为我们分享了暗黑破坏神12的超硬核模式。这个模式下，玩家将不会在游戏中阵亡，因为屠夫会直接刷新在你家门口进行真正的屠杀。那么以上呢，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我是琉璃啊，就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认真攻略从不漏球啊！大家好，我是刚刚起床的琉璃。我们这期视频主要就是对今天凌晨暴雪的暗黑4萤火座谈做一个简单的归纳总结啊。反正快速看完录像之后呢，我只想说还好今天我没有熬夜看座谈啊。下面让我们来快速看看这个座谈的内容。就首先是地下城的方面吧，就抛开套话不谈，它核心的内容就是噩梦地下城的收益会加强，那主要就是高层的经验收益，还有开启符印之后直接把玩家传送到地下城门口的功能。那这个增加经验的机制，他们说是加怪物的经验，而不是提升怪物的密度，对冲城来说还算是一个利好啊。而至于普通的地下城啊，从设计师的访谈发言来看，他不太希望我们一直刷同一个副本啊。按他们的想法，大家大后期就是应该去刷噩梦地下城。当然了，可能是因为最近被冲的太多，所以他们表示普通的地下城也要加强一下，具体咋样加强也没有说。此外呢，还有像宝石和材料的问题吧，就第一赛季之前会解锁我们的材料上限啊，让我们不至于看着背包里9999的材料，然后捡不起地上的银物水晶头疼。宝石这玩意也会加入背包的材料列表中，但估计得第2赛季才开始了。我鬼知道这个功能为啥要做这么久啊。而至于解锁地图加打副本和莉莉丝祭坛，还有支线获得的声望奖励，也就是下面这台的药水技能巅峰，暴雪表示呢，在新赛季的时候只有一部分会被继承，但具体继承哪一部分也没有说，就说了正在考虑。我从悲观的角度来说，很有可能就是只有莉莉丝祭坛的基础属性可以继承，剩下的玩意到了赛季我们还得干。不过考虑到最近啊设计师挨骂很多，没准赛季的时候他们做一点人事也说不定了。这就是游戏机制的改动啊！有设计师表示现在的抗性收益确实太低了，所以他们考虑之后在高难环境下提升一下抗性的收益率，但具体咋改的他们还没有想好。而此外呢，德鲁伊调其他职业暗金的 bug 以及难度4世界 BOSS 宝箱需要80级开启的 bug 呢，它都会在之后修复啊。最后的 QA 环节就没啥新意了，我甚至怀疑上去提问的玩家都是没体验到大后期内容的，就什么智障的寻路机制啊、副本活在门口啊，这些非常影响咱们游戏体验的恶性 bug 居然是没人提的。当然了，最后设计师还是表示会有一个超大的更新补丁即将发布啊，包括大量的性能修复和表现修复啊。我只希望这个补丁能挑苗修一修我不掉军帽和主副的 bug 啊。那么我是琉璃啊，之后应该是野蛮人90层以上的实战，还有聊一聊野蛮人在当前环境下中高层疲软的根本原因吧。那么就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认真攻略，从不漏球。那么大家好呀，我是琉璃。今天呢是没有暗黑4玩的第5天啊，琉璃目前状态良好。那么这期视频让我们来聊一聊暗黑4的各种词缀的增伤机制吧。那么在此之前呢，让我们先来了解一下技能的各种标签啊。暴雪在这次测试里呢，把几乎所有的内容都放在了技能和角色的面板上，但是热衷于屠杀恶魔的你呢，很可能没有时间阅读它。
所以这里呢，让我们来重新看看技能的面板，这可以让你在观看本视频的核心内容的时候更容易理解。那么琉璃呢，这里用游侠的穿透射击来举例啊，在这个技能的级别下方呢，我们可以看见它是一个核心的可灌注的神射手技能，这就代表它可以享受核心和神射手相关的增伤以及传奇的威能征服，同时呢还能被游侠的灌注技能征服。接下来呢，我们在中间可以看见它的幸运一击几率是 52%， 这就代表它在攻击的时候有 52% 的几率触发装备上的幸运一击，多少的概率触发什么什么的词缀。这个效果有点类似于暗黑3的触发率啊，就是我们要先计算一次技能的触发，然后呢才能开始计算装备上的触发。最后在技能标签的右下角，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物理类的技能，代表它能享受物理增伤。上面的这些标签都是属于简单易懂的，就是幸运一击可能有点模糊，因为我们的装备上呢也能出幸运一击的词缀嘛。但实际上呢，我们在装备上堆积的幸运一击提升这个词缀，会直接让我们技能的面板变化。我放在屏幕中的穿透剑的幸运一击几率是 52%， 我们面板上再堆一些幸运一击的话呢，它可能就变成 60% 甚至 54% 了。所以我们在计算威能的幸运一击的时候，就只需要简单的把它和技能按照乘法计算就好了。那么就像这个 33% 概率让易伤敌人眩晕啊，我们用 52% 的穿透剑触发它的几率就是 33% 乘以 52% 等于 17.16%。 那了解上面的技能标签的情况之后，下面让我们来看看角色的面板。我们在这个游戏中堆积的几乎所有的装备词缀都会如实的反映在角色面板的这个小眼睛的图标下方啊，就武器的伤害也好，攻速也好，暴击暴伤也好，易伤压制增伤也好，通通都可以在这个面板看见。而且呢，鼠标放上去也能获得详细的解析。更妙的是啊，这些增伤不只影响角色的面板，你堆积的那些技能面板里标签带有的词缀啊，比如说是针对骨毛的白骨技能增伤或者是物理增伤啦，都能同步的让骨毛的面板伤害显示提升啊。那这样我们就能非常轻松的算出各类增伤的互相影响了。这就是一个加减乘除的小学数学题嘛。而经过琉璃在公测版的测试呢，就 0.8 的版本沿用了此前2次的内测数据，即同名相加异名相乘的逻辑，就是只要两个增伤的名称不同，那它们就都是以乘法运作的。而目前的所有增伤词缀中呢，琉璃也只发现了依附项链的所有伤害提升会于心如止水传奇威能加法运作，但这个威能一般情况下我们不带就是了。那事实上呢，关于增伤的说明吧，琉璃在4天之前就已经发帖说过了。那可惜的是呢，这段时间还是有很多朋友过来询问琉璃增伤的机制，而他们的主要的疑问在于现在屏幕上的这个公式啊，这个公式呢，把我们所有的面板中的带加号的伤害都算作一类，那这样就直接导致了游戏的伤害数据崩坏。因为按照这个公式算的话，我们压根就没有办法靠几百点的武器伤害打出数万的伤害来。而按照琉璃的这个公式计算呢，伤害反而是正常的。那这几天我也不止一次给别人科普过伤害的公式了，但还是会有人拿这个公式问我。所以迷茫的琉璃开始了溯源工作，最后发现这个错误的公式呢，来自 Macro 官网上的伤害计算词条。那这个网站想必关注外网的朋友很熟悉啊，应该算是很知名的暗黑网站。这一下就说得通了，毕竟他们在27赛季能连续犯下不知道敲钟的机制、不知道墓葬镐的机制和不知道先祖锤的机制3个错误。那他们现在在犯一个算不明白加减乘除，把乘法增伤当做加法增伤来看的错误，也是实属合理的嘛。我现在唯一不太明白的点就是，内测里呢很多数据是不显示在技能上的，他们没有测试瞎猜也就算了，为啥公测版里暴雪已经把大部分的词缀改成直接影响技能面板的伤害了，他们还是一样不看，继续维持错误的解释？就加法计算和乘法密战显示在技能面板上是非常一目了然的嘛。内测的时候你要测这个机制呢，有时候要打怪，有时候还要麻烦的堆荆棘让怪来打我来测准确的数字。公测里呢，暴雪都把数据的变化放在面板上了，我不太理解 Macro 不改的理由啊。你们不改我辟谣起来可是很麻烦的诶。事实上呢，从内测到现在啊，暗黑4的这个大部分的增伤逻辑都是没有变化过的。我估计正师傅也还是会是这个同名相加异名相乘的简单易懂的逻辑啊。那么了解了这个机制之后呢，我们对装备词缀的选择就可以更有目的性了。但在堆积词缀之前，还是先来说一说易伤和压制2种伤害的情况吧。易伤伤害呢是一个状态类的伤害，我们的面板里有基础的 20%。堆积这个词条的时候，你首先需要注意自己有无易伤的技能，其次取舍的时候呢，你也需要考虑到这个基数。
比如说同样是20%的异商和20%的远距离增伤，在它们都是你第一条词缀的时候，一定是后者的收益更高的。而压制伤害呢，同样有基础的50%，但正常情况下我不建议堆这个词条，因为经过我跟沙耶的测试吧，压制呢就是基于我们的生命值加强度值的一个固定伤害，而且这个伤害是没法暴击的。虽然你在游戏中可以看见压制暴击，但实际上就是压制的伤害加上技能的暴击伤害。我在测试的时候专门拿了一个暴击只增加2点伤害的角色，然后他打出来的压制暴击也就多了2点，可喜可贺，可喜可贺。那了解以上机制，掌握自身玩法之后，我们对词缀的堆积就会更有目的性了。而由于本期视频时长的缘故呢，我们这里就简单的说说攻击类装备也就是衣服、手套、武器、项链、戒指的词缀堆积。而衣服、手套、项链的堆积情况是比较明朗的，基本就是能出技能出技能，之后呢，根据你的主力技能堆积它的增伤。比如这里我要玩骨毛嘛，那我的衣服就应该出物理、白骨伤害和所有伤害，项链就应该出白骨伤害加所有伤害，有条件的话再出一些其他的技能和减号。手套呢就是骨毛加技能提升加暴击加攻速等等。而武器和戒指就比较复杂了，我们需要想办法在这3个部位上堆积各种不同的独立增伤。就还是拿骨毛举例啊，武器这个时候就应该堆积核心技能增伤、暴击伤害、远距离增伤、对异伤类敌人增伤以及主武性中的几条。而戒指呢，除了暴击和爆伤之外，就要想办法去出武器项链上没有的增伤种类。就比如说你武器有了核心技能增伤和爆伤嘛，那戒指就要想办法堆一下异伤增伤和远距离增伤了。当然了，以上的词缀堆积还是趋于理想化的，实际的战斗过程中呢，我们还会因为装备的品质以及数值的波动产生变化，那这个时候呢，就优先看一下我们的技能面板来计算就好了。那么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就更详细的装备词缀分析，包括全身的装备可以出啥技能，还有整体的攻击与防御在后期的平衡，包括是后期的抗性补充等等呢，让我们之后的视频再聊吧。认真攻略从不漏球啊！大家好，我是琉璃。我们这期视频是一个机制测试视频啊，主要呢就还是特喵的游侠和野蛮人的基底词缀的问题啊。我们先和不懂基底词缀的朋友说一下，就游侠和野蛮人2个职业，因为他们可以装备多把武器嘛，在之前的版本中呢是没有办法享受非装备武器的基底词条的，也就是近战游侠没法吃到屏幕中弩的异伤，然后先主锤野蛮人没法吃到剑的爆伤，这2个红框内的词条。就哪怕这些词条它确实显示在你的面板上，你也依旧无法享受到他们的加成。野蛮人在之前啊，甚至会因为这个机制直接少了140左右的面板爆伤，也就是540爆伤当400用。但是在6月16号的补丁更新之后，就以上的问题均已被修复了。下面是琉璃在今天晚上拿游侠录的实战演示啊。就这里呢，我使用了游侠的锋刃闪转技能测试，这个技能是使用2把近战武器攻击的，就同时我还抠掉了这个朋友游侠几乎所有的异伤啊，只给他留下了 15% 的面板异伤啊。之后呢，我准备了一把完全不会影响我们技能伤害的弩，大家可以从视频里看出来，就是我换弩之前和之后技能基础伤害是基本没有明显变化的。那之后我们用穿刺飞刀给怪物挂异伤，然后用锋刃闪转进行攻击测试即可。那具体的测试数据可以看这张表格啊，琉璃一共抓了20只熊来测试，这是其中1只熊熊在死亡之前遭受的所有伤害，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出，在换了弩之后，我们的异伤输出大幅的提升了。而拿这个平均值它去除以面板异伤，我们就可以得出非异伤的基础平均值在360左右。当然更简单的方式就是直接看啊，就熊熊挨了29次不带弩的异伤攻击，基本都是4到500之间的，而带弩之后7到800的数字就是随处可见的。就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看到最后啊，没有兴趣的朋友现在就只需要记住，现在你玩游侠的话，主手最好是带弩的，然后你玩蛮子的话呢，所有的副手最好都带剑啊。我推测暴雪之所以没法改动说明，就是因为这种显示到面板上的数据实际不生效的 bug 实在太尴尬了，就只要他不说，就能当做我们没有发现吧。认真攻略从不漏球啊！那么大家好，我是琉璃。这期视频呢，我为你带来的是暗黑4在截至6月16日版本中所有地下城的一个情报分析以及分类啊。我会从个人角度为你带来30个梦魇地下城的推荐情况，
那其中是包括了速刷推荐，还有我不推荐打的2种类别，以及呢较为特殊的几个副本的情况分析。由于暴雪在前几天的更新里调整了副本里精英的数量，所以导致琉璃又重新的测试了一轮副本啊。然后发现梦魇地下城它除了盲目洞穴和勇士之末这2个热门本稍微变化了一下之外，其他的副本变化是不大的，就是精英少了1到2组更容易打的一个程度。而我们正常刷梦魇地下城的话，一般都是会处于一个越级战斗的情况，那这个时候一个稳定的网络环境就很重要了，就你也不想打到一半因为卡顿死掉吧。考虑到呢看视频的朋友里可能还有没到50级体验过梦魇地下城的，所以我们先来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机制吧。就梦魇地下城是一个难度3才开始出现的机制，我们在通过完成低于古数事件、打通军团入侵事件，以及呢在梦魇地下城里战斗，都可以掉落名为梦魇符印的独特消耗品。那这个碉堡品是自带一些词缀的，可以用来强化指定的地下城。之后呢，我们再进入其中就会面对这个钥匙词缀的干扰了。在完成任务对话并且通关了3层级的噩梦地下城的钥匙之后，我们就可以解锁制作分解噩梦地下城钥匙的功能了。梦魇地下城中的怪物等级是50加当前难度加钥匙等级，就是20层之前的怪物因为等级不超过75，所以品质都是神圣的，只能在难度3使用。而21层之后的钥匙因为怪物等级大于等于75，所以都是先祖级别的，只能在难度4里使用。先祖钥匙的最高等级是100层级啊，其中的怪物是154级的。由于游戏中大部分的怪物等级上限是95级，所以我们想要效率获取经验的话，95级之后你刷普通副本就不如去刷梦魇地下城了。但同时呢，游戏中还存在一个等级压制，所以推荐各位速刷的时候选择等级不超过自己10级的梦魇地下城。当然要是你本身的构筑足够出色的话，你越个20多级打怪它也是很轻松的。通关梦魇地下城还有一个额外收益啊，那就是随着通关直接置入我们背包的2到3件物品，以及呢用来升级巅峰雕纹的经验值。这个经验数据是乘数乘以2加2，所以你想要快速升级雕纹的话，就打自己能够效率刷的中低层就好了，太高层打的吃力了，雕纹经验收益也很低。而目前游戏中呢是一共存在30个梦魇地下城的，琉璃在经过测试之后对其进行了一个比较简单的分类，就包括了适不适合速刷、距离长有点远近，还有梦魇地下城的机制等等。那其中最为特殊的几个还会单独拿出来讲。下面就是目前琉璃测试过的30个梦魇地下城的副本表格了，而其中呢是包括了各个地下城与传送点的远近，各个副本的具体任务线，以及呢琉璃对地下城的特色的锐评等等。由于琉璃玩的是先祖锤野蛮人，他这个副本列表可能不太适合所有的职业，大家可以根据自身的情况来进行调整。就比如说有一些击杀所有怪物的任务，那我打起来是非常不爽的，而如果你的构筑要是轻怪给力的话，就可以尝试一下。而其中呢最为适合速刷的就是从莫干的工坊到古拉恩水道这几个地下城了，他们要么就是流程比较短，任务好做，要么呢就是虽然流程长，但是精英怪物略显密集，可以用来刷装备。梦魇地下城里的先祖装备掉率也会略高一些。这里再说一个小技巧，我们可以在开启梦魇地下城之后进去打几只怪物，然后再去刷其他的地下城。我们刷到一定程度再回城进传送门之后，你就会发现这个地下城已经被重置了。那仔细观察的话呢，你还会发现琉璃在推荐里速刷的副本里，有的图是并没有标明图形跟特色的，这是因为好打的本大多都是类似，而我不太推荐的副本就各有千秋了。我这里把痛点基本都写下来了，他们要么就是图大路绕，要么就是流程太长了，要么就是任务非常麻烦，要么就是怪物类型极其恶心，其中更是有黑色收容所、黑石堡、黑峡谷、黑影幽洞、4黑图。反正我建议你看见带黑的副本都他妈别打。最后就是个人实战下来比较特殊的5个本，就盲目洞穴这个副本里的怪物大多是近战类的，而且有大量的脆皮小蜘蛛，你用它的速刷和冲层的表现都不错。而西夫塔废墟则本身任务独特，我们可以完全不打怪，只搬血石，然后就可以跑路开启 BOSS 战了。BOSS 门前有2个刷塔的位置，理论上全职业都可以靠撕这张图来过100。而古拉恩水道则是另外一种极端，其中的怪物类型是很简单的，而且它本身的任务就是消灭怪物和打柱子，不需要你打 BOSS 只需要击打小怪就行了。如果没记错的话，在附近还能接到一个任务，做到最后一步会有一个 NPC 和你一起下本，之后呢，他就可以在副本里帮你拉怪了。对远程职业来说就是一个冲程的好图了。勇士之末呢，它就是图形简单，而且精英多，速刷装备跟雕纹都很不错。而大地之仓是最为特殊的，它的机制就是先打3个古门，然后消灭3只敌意载体，最后打 BOSS。如果你是机动性很强的职业，是全程只用打6只怪的。我的野蛮人刷这张图最效率的速度是2分1把，用来升级雕纹的话是最快的，就是没啥装备。
最后我们再聊聊梦魇地下城的钥匙词缀就先祖级别的钥匙它都是有5条词缀的，就其中是1条对玩家有益的词缀和4条不利的词缀。这不利词缀各有千秋吧，但是对大部分人来说呢，怪物消耗我们资源的 mana 泵，被刺造成 2.5 倍伤害，以及易伤缩短 60% 和爆伤降低 60%几条词缀都是最恶心的。虽然我的野蛮人可以在75层以上一锤一组精英吧，但是我还是会在见到这些词缀之后就直接把这个钥匙拆掉。其他职业的话应该也有自己讨厌的词条，比如兵法就肯定很讨厌怪物 30% 血以下的不可阻挡吧。大家可以在评论区里说一下自己流派最讨厌的词缀，互通有无来分享一下自己的经验。那么我是琉璃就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